秋分是24节气的第16个节气，此时天气凉爽，草木开始变黄，顺时养生该怎么做呢？秋分时太阳直射赤道，昼夜等长，阴阳互分，日常养生也应遵循阴阳平衡的规律，以使身体达到健康状态。另外，秋季肺主令，秋分时节要注意养护肺脏，而中医里肺属金，脾胃属土，培土可以生津，健脾养胃是养肺的关键。所以秋分节气的养生重点是阴阳平衡，健脾养胃。日常生活中我们该怎么做呢？一、饮食篇。脾胃是人体的仓禀之官，主导着食物的运化和吸收，所以健脾养胃应先从饮食开始。五谷杂粮、根茎类食物，如花生、红薯、南瓜等，都是健脾养胃的佳品。建议吃花生时连皮一起吃，因为花生皮有止血功效，适量多吃对皮下出血者、月经较多者很有好处。秋属金，酸属木，金盛则克木，所以秋季可适当增酸，来缓解金气对木气的克制，平衡人体阴阳。橘子、柚子、山楂、青苹果等水果，以及山楂片、山楂丸等山楂制品，都是可供选择的增酸食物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秋分过后天气日渐寒凉，性质偏凉的瓜果不可多吃，以免伤害脾胃。脾胃虚弱、经常腹泻的人群则尽量不要吃。此外，秋季不宜吃过冷、过烫、过硬、过辣、过黏的食物，宜饮食清淡、营养均衡，忌暴饮暴食。秋季螃蟹正肥，味道鲜美，很多人都爱吃，但要提醒大家，螃蟹和啤酒都含有高嘌呤，最好不要同时吃太多，以免引发痛风。关节炎、痛风患者尤需注意。另外，螃蟹性寒，腹泻、胃痛人群需慎吃。如果想去除螃蟹的寒性，可在食用时喝点白酒或黄酒，或者在烹调时加入姜、紫苏等佐料。另外，老人、儿童、孕妇、感冒发烧者、过敏体质者、肾功能不全者、肝病患者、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血脂患者、消化道疾病患者也应慎吃螃蟹。二、防病篇。秋分过后，天气转凉，建议将夏季使用的凉席、电扇等消暑用品收纳起来，及时换上床单、薄被等，避免受凉。秋季是上呼吸道系统容易感染的高发季节，老人和孩子等抵抗力较差的人群应加强防范，避免感冒生病。三、揉腹篇。秋分过后，气温下降，脾胃也容易受凉，应适时增添衣服，夜晚睡觉盖好被子，注意胃部保暖，尤其是慢性胃炎等胃病患者更需注意。另外，坚持揉腹可促进消化，改善便秘，还有健脾和胃的作用，可于早上起床前、晚上睡觉前各做一次。四、艾灸篇。秋分过后，阴气渐长，阳气渐收，长时间肺阴虚的人会出现咳嗽、咽干、面部发红、低热、乏力、手心足心热，甚至咳血等表现，可通过艾灸膻中、天枢、曲池、太渊、太溪等穴位来滋阴补肺，平衡阴阳，以达到健康状态。顺时养生，健康常伴，你学会了吗？